别找了。在这儿呢。北京的朋友。其实你一直都知道我是谁，对吧？焦平原的儿子，周游。可是我还不知道你是谁。不重要，一个屠夫。没那么简单吧？有些事儿，你只要做了，就会留下痕迹。家有一块石碑，你按照石碑上的刑法，先杀了丁有利，挖了他的眼睛，然后去北京潜入我家，杀了我爸。按照石碑上的第三种刑法，你现在是来砍他的手的。你都知道了。这事我必须做，别拦着我。为什么杀我爸？说了，你别拦着我。
喂，是双塔交通指挥中心吗？大点声，这信号有点不好。我们查到那辆车，最后出现在冰湖附近。好了，我先挂了啊，谢谢啊，谢谢啊，兄弟，谢谢。为什么杀我爸？你笑什么？你跟我没什么区别。你跟我爸说去吧。逼呀！逼呀！别拉着我，别做违法的事儿。别做违法的事！他杀了我爸！他杀了我爸！你知道他杀了你爸？你知道他为什么杀你爸吗？为什么杀丁永利吗？你来双塔，只是为了复仇吗？不想知道真相吗？真相是他杀了我爸！真相是救平原不是救火英雄，你这火灾有假！是什么？你这火灾有假。年前那场大火夺走了你一家三口，你爸爸妈妈和你妹妹，你这个王家的遗孤躲藏了这么多年，出来为什么杀人？为什么？周勇杀你爸割舌头，那是你爸应得的，应得的。老王，
好意思啊，大晚上黑灯瞎火，咱哥仨也没看清楚。以后咱就弟兄了，缺啥少啥的呢，就跟咱哥几个说。每个月啊，都给你分一成。这样，再加你一成。别给脸不要脸，真不能再拖了。咱哥几个也得吃饭，对吧？啥不够？一分不少，我全都要。几个意思？这是赃款。这是我的钱，这是公家的钱。干啥呀？干啥呢？走啊！干啥去啊？啊，走！不是你，哎，大大哥，走走走走。
孩子给我。来，二位救火英雄，拍张照，看我。来，换镜头，来。说的是真的吗？他说的是真的吗？他说的是真的吗？是真的吗？说呀！对呀！走！住手！别做违法的事情。看看你自己，看看他，失去亲人之后的痛苦让你们变得残暴，摧残自己。你们承受了无法承受的痛苦，他选择了最错误的方式，变成今天这个样子。你不一样，你还有机会。相信我，我来找出真相。范小媛找到了。小媛，
大爸，爸。元儿，妈明天就带你回家。嗯。这次这个大合唱啊，我们一定要把它当做一个重要的任务来完成，啊，因为这全是全公安系统，赶紧就别去。哎，小秋，你们先别收拾，咱大家集体想办法了，然后唱什么歌合适？现在修的没有用，歌都没定呢。来来，现在赶紧把歌定了，来来，大家伙都想想。我的未来不是梦。小秋，我求你啊，比赛那天你就嘎巴嘴别出声，不要影响我们的成绩，我请你吃饭啊。大哥说对，不是，想，来，再想想，来，就唱那个你们的家在东北呗。是，那这是通俗，那个不行。这个这次大合唱一定要是唱出我们警察的那种，那种温暖还有力量的那种歌曲。哎，文队，我觉得这个团结就是力量就挺好啊。要啥给你啥。你是几几年生人呢？这歌我上小学开始就唱了呀。哎。老李，你也有什么我们大合唱什么好歌给推荐一个？国际歌。国际歌啊。起来，饥寒交迫的奴隶，起来，全世界受苦的人。你啥时候回北京？明儿上午。哦，10点来钟吧。这雪也化了，真的，不多待2天。屁股后面一堆事儿呢。那冬装好了吧？好了，有点福根，幸亏你的偏方啊。我得谢谢你。谢我啥呀？
范远这个案子让我们彻底打掉了罗和尚一伙黑恶势力。东北过年咋过呀？哎呀，小哥，放炮、包饺子、串门。你们放几天假？你们北京警察放假吗？不放，都一样，得保护一方平安。你这包饺子都什么馅儿？哎呀，我那饺子，猪肉大葱的，我和那馅儿嘎嘎香啊，一绝。别吹，要你别走了，给你包饺子。我包的三鲜馅的饺子也不赖。你哪三鲜呢？你韭菜、鸡蛋，再加点干的海米。那你这要过年，你这跟孩子一块过啊？对啊，还有老丈干子、大舅哥一家子。哎，老李，你没想着再找一个吗？想过呀。你现在有人了？哎，要不你在这儿给我找个合适的。跟你合适的没有。你也太损了吧！哎呦，还得回来整理资料去。给你拜个早年啊！过年好，过年好。哎，老李。哎，早。张爷爷。早啊。好，郭大姐。好。好。干嘛去？买菜去。哦，您慢点啊。哎，爸，我走了。石鼓文劝我试作石鼓歌，少陵无人谪仙死，才伯将奈石鼓何。周纲凌迟四海废，梦见什么了？跟我们大家伙分享分享。安逸四方。都睡两节课了，咱们讲的是古诗。行，咱俩换换，你上。老师也不为难你，你就把韩愈的诗你给我背一遍，我既往不咎。不会。那你就说会的，慢慢想，不着急，我们大家伙都等着你呢。那我就念一首我爸写的诗。三十公里的道别，李慧儿。别吵。三十公里的道别，作者李慧妍。时光之河上，一艘灰色的铁船。你说要送我一站，从慕田到文泽大约三十公里，我们
还都有未来，只是我们都懂，所以不去想它。趁现在风吹过船舷，我们看到岸边一群休息的工人，他们蹲着不语。我只有一瓶啤酒可以给你，我别无一物。风吹着我的衬衣，我们都那么瘦，我们瘦且清白，像河边干枯的树枝。喝吧，我的兄弟，我爱这个下午，空气里都是水的腥气。最后一次彩排，我也爱明天，此船浪荡无归期。哎，让让让让！哎，哎呦，我这一碗豆腐脑还没下肚，你就催我。哪都有你，有我的地方就有你呗。哎，干干嘛？牛栏山。牛栏山。嘿。两档事儿啊，我得表示感谢。看你选这地儿啊，我看出诚意了。我信你啊。这事儿你瞒着我呢。住手！住手！别杀了我！你别拦着我！别做违法的事！住手！住手！下摆要是我给你化妆，我是往好看了化呀，还是去化成你先生？我要是死了，器官早捐了，不用操心。就你那一身破零件啊，别糟蹋别人了。